好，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老师，我咳嗽。这个天上我看到那个像波浪形的，像波浪形的，像云吧，也不像云，像雾吧，也不像雾。反正以前好像没见过这些，这个样子啊，就像那个，薄薄的那个这像纱巾那样的有点，薄薄的，像能看得出来有一个东西一样的啊，但又不像银，是很薄的，但又不像雾，也不像雾，然后就是人家看着这个，人家看着都发呆，很多人看着都发呆，很多看着不知道什么东西啊，你说叫这就是智能飞行物飞过引起的气流。这就是智能飞行物飞过引起的气流。对，智能飞行物，飞过引起的气流。气流的剧烈变化会引起咳嗽。气流的剧烈变化会引起咳嗽。如果那个在气体的一个地方压力恒定的情况之下，一般来说不会引起咳嗽。在特定的地方。在特定的地方，恒定的情况下不会引起。那么如果像拉风箱子的话，外面在拉风箱，人就跟着咳嗽了啊。如果拉风一样的话，就会引起咳嗽。像拉风箱呼，人就跟着那个呼进呼出就引起咳嗽了实际上这个智能飞行物这段时间在天上忙碌着呢。实际上是智能飞行物在天上忙碌着。是这么一个情况。这个是讲的现在的事讲的现在的事。我在临牌过程当中讲那个前前后后讲的那个是未来的事刚才其他的是未来的事，你插进来这个是现在的事。好，再见。